你身体不舒服吗？我肚子痛死了，不要吵我。你是不是月经来了？要不要我给你卫生棉，还是帮你装热水？哦，不要那么大声啦。吴小慧，快点，吃饭时间要到了。哎，你月经来，肚子不舒服吧？对啊，我刚刚还问他要不要装热水，还给他卫生棉。哦，你们两个可不可以不要这么大声啊？全世界都从那个来，超丢脸的。你知道有很丢脸吗？月经来不是一件很平常的事吗？像我妈还常常叫我去超市帮我姐买卫生棉呢。哎，王小明，你现在书包不装垃圾，改装卫生棉了哟，你月经来了吗？哎，有脏事情不要那样嘛，是要给我用的。你月经来了，笑屁啦，月经来又怎样？哎，吴小慧，那个给我。看到没，这才是健康的心态。像你们这种觉得好笑的、觉得丢脸的，都太鲁了啦。张星星，如果你月经来了，我也可以帮你拿卫生棉装热水。不用啦，我自己会处理好。那你以后也不要再把垃圾放进我书包里了。没错，不然我们就会帮他打1953反霸凌专线哦。好啦，我知道了。哎，王小明，那片卫生棉先借我好不好？我月经来了。哦哦，王小明，你要借他吗？我们学校女厕都有准备啊，作为卫生股长的我都一定有去定期补充的啦。哇，原来如此啊，也太方便，太棒了吧！蓬莱国小小朋友透过话剧表演传达正向看待月经以及来就来无所谓的精神。台北市教育局选在国际儿童人权日前夕推出两款共8张赖贴图供民众免费下载，其中4张人物贴图以月经平权为主题，传递温暖问候或表达女孩的无畏自信。另外4张友善校园贴图则是鼓励学生遭受或发现校园霸凌时要勇敢说出来。我们想了很多了，怎么样 来倡议来推广，那大家我们教育伙伴们觉得说，如果可以透过大家喜爱的赖的贴图，那可能会大家会一起集气一起来大力来推广，所以这也是大家这个脑力激荡所推想出来。因为过去也只能想到要不要送笔啊、铅笔啊，送一些孩子常用的文具，不过大家觉得说还是用赖贴图也许会比较可爱一点。好，那我们希望透过这个寓教于乐，让大家共同来倡议来执行月经平权，大概是这样。因为要配合这个赖贴图是这个每个礼拜二才可以来推广出去嘛，所以只要透过我们在11月22号，那只要透过这个赖里面的关键字，比如说反霸凌、月经平权这关键字搜索，就可以去免费来下载这个贴图。那这个反霸凌呢有四种，那月经平权有4种，总共有8张的贴图啊。那我们希望这个小朋友能够，小朋友能够喜欢，尤其国中的男女生能够喜爱，我觉得连大人都会喜爱。台北市自111年3月起创全国之先，全面提供30000名国中女性学生每人每月可兑换免费生理用品，明年起更率先向下扎根，将在国小高年级全面实施补助5、6年级的20000名女学生。我们这个把生理用品的哈，那女生的这生理用品的往下延伸到小学，那最主要是要来推广这个月经平权。那过去为什么会先示范国中，全面推广国中？因为大部分的，月经的这个发生的，在国中的比例比较高，大概99%以上。那因为小学生啊，可能大概平均是会落在11岁到4个月之间。那所以我们就是说，第一次在推广的时候，我们希望先从国中普遍性比较够来推广。那现在大家觉得说这个观念呐、跟价值呢，还有是执行面已经到了水到渠成，所以我们就往下延伸小学。那但是呢，我们还是锁定这个5、6年级。那如果说有初经可能四年级就来了，那这个部分我们还是希望说，可能他用个案的方式，比如说健康中心呐、来做一些
特别个案的协助这样。那最主要我们现在比如说国中现在目前在推动的，从今年的三月开始推动了，那我们是在国一国二国三呢，他们是一个月呢可以使用大概两张的这个使用券，就是这个生理用品的这个使用券，大概折合大概200块左右。那现在目前在莱尔富啊这个超商得标的厂商呢，是有11种的品项可以让他做选择了，对。那所以基本上，当然这是一个就是提供给一个免费的生理用品。那更重要就是我们的积极意识要来倡导所谓的月经平权，也就是说透过这样一个来让校园里面去重视，就说哎，这个是一个很自然的现象。我们希望这个女生呢，或是男生在看待这件事情的时候呢，它是一个很自然，像呼吸啊、喝水那样的自然。对，友善校园系列贴图将于11月22号上架，民众可至LINE贴图小铺搜寻月经平权或反霸凌，即可免费下载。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